蒋英也很高兴，于是一家人就计划着处理完美国这边的事情后，一起回到国内。1年后，钱学森与妻子来到了港口，正当他们准备登船时，这时突然出现了一群美国人，他们二话不说就把钱学森抓了起来，并把他押送进了监狱。这究竟是怎么一回事呢？原来这都跟钱学森做的研究有关，他是导弹、火箭以及空气动力学领域的专家。按照美国军方的说法，钱学森价值巨大，他的研究价值可以与5个海军陆战队媲美，所以无论如何都不能让他回国。就这样，美国以一个莫须有的罪名把钱学森关押了起来，而这一次的个人监禁长达5年之久。钱学森失去自由以后，还遭受了美国人的迫害。据说当时美国人对他用尽了残酷手段，短短1个时间，他的体重就暴降了30斤。